一个是一个月光的超级神兔啊，这个月光超级神兔的话，可以把法连乘以2，也就最多可以打4下，而且打化魂的时候可以发出非常那种刺激的声音。是，这只宝宝是没有大法的啊，给你们测试一下月光的效果。我操，这个化魂舒服了啊！不过你们人在，还有机会的会打到你们的人啊。来，咱们一个一个，咱们杀死5个化魂啊，兄弟们！0加1950加30加4000，再加200，再加1000，再加200，加250，加100，加200。你化魂怎么？你们化魂怎么都不扛塔呢？加450了。罗汉起得好。我操！不行啊！一开背景音乐听不见音效了。还是直接听音效吧。加180啊，再加300啊，再加500，再加1000，再加1000，再加200，再加800，再加800，加3500，23830啊，23830可以加，可以了吧？兄弟们可以吧？给号玩了，谢谢这位5开啊，比较猛，比较拽，比较烈，比较美，比较强啊，老王上号打几个宝宝装备可以啊，来吧，老王感觉没啥啊，没啥好听的，你是饱汉子不知道饿汉子饥啊，对不对啊？你有女朋友，但是有的兄弟没有啊！你去买兔子。对，人物化魂卡，再加上宝宝是化魂的，那音效最好了。